现在两个已经，你们已经很紧张了。你们在大概十几分钟就要被推进去了。哎，你看他们两个完全不想讲话。你们刚打点滴打到第二包不讲话的时候，都快哭出来了。觉得你好可怜哦。真的吗？你这样卷曲在那里。然后都不讲话，你说我们是紧张，要为人母紧张，还是手术紧张？哦，我觉得是手术，我也觉得是手术，我也觉得是手术，因为宫崎骏还是一个陌生人，我也不知道他长得圆的扁的，我好像还没有那么快去反应到他。你没有拍到我的手吗？我是这样子抓着我的膝盖。你有觉得他们现在语无伦次吗？有吗？好啊，就这样，倒数五分钟，加油。等一下，我当妈了啦！我好替他担心哦，看他那个紧张的样子，我好紧张哦，我也不知道他行不行。你不是应该要有心理准备十个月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心理准备了这么久，然后还是没准备。不要拍我哦！你现在只要，然后就会眼镜就会起雾。现在都不要随便拍到我了。尊重妈妈的选择。哦，你听到那个小孩子的声音，天哪！你是不是看起来很可怕？你看起来太紧张，我第一次看到你这样。哎，你现在还好吗？你现在是一颗石头哎，我现在超不舒服的。刚跟你讲话，你已经整个放空。我真的好想吐哦！你是认真的吗？来来来，脚。怎么办？我好紧张，我可以扶你的头吗？我就血液都凝结了。我现在真的快吐了，不是因为我怕血，是因为我很紧张。等一下，我真的，我现在很失控吗？没有，你现在很慌乱。你现在所有的门打开，我都很紧张。不可能握拳。我真的好想吐，怎么办？不是，我也不想啊，可是你知道我的身体不受控制，我现在真的是超反胃，反胃到不行，还好我只吃两片饼干。好可怕，好想吐。因为现在门开了，所以大家就很紧张。轮椅出来了啦。啊，我需要呼吸。因为我们家兔兔一直很怕这件事情，他超怕那个打脊椎的。哦，那我觉得他现在应该承受的不少。他现在就是一个喝醉的感觉，还可以讲话，然后还可以激荡，但眼睛就是闭着。那你现在紧张有好一点吗？刚直接哭了。我觉得你现在好像好一点，因为他比较好，他状态好一点，我就会好一点啊。我觉得是因为你刚刚看不到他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天有一个同性夫妻，他说他受了你们两个的激励，所以他也去做了试管，所以他比你们更 crazy。A 软 B 值 ，B 软 A 值，两个一起，而且两个是同一天植入，所以他们现在两个肚子里面都是24还26周，然后两个的预产期同一天，你怀我的，我怀你的 ，donor 是同一个。我只是觉得两个孕妇互相照顾太疯了。我有跟他说，哎，你这样子要怎么互相照顾？这个问题他们在植入的时候没有想过。只能说你这个规划狂派上用场，就是说你们拍的影片有激励到他，你们是他们的偶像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他已经要生了。不要说了，大家都叫我不要紧张，我整个疯了，怎么了，宝贝？他还没睡，他说他还没睡。天哪！天哪！天哪！ Oh my god！ 天哪！他头发很多。哇，好大只哦！我好大只哦！比我想的要大。谢谢你啊！哇，这好大只哦，怎么会这么大？
我也快哭了。嗨，哈坐好。恭喜恭喜，很顺利，非常顺利。我棒很多哎，我觉得很棒。这心情好难形容哦。你不是说你要跟他说话吗？你现在说不出来。他在攻击宝宝是浪漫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应该还不能碰你。今天长得很好看哎，有眼睛又大。他现在在吸那个分泌物。他应该长得很可爱吧？我超不会骗人，所以我看到他的时候我很放心，我觉得是他的菜。来，剪刀笔。这个位置可以吗？可以可以，好。啊！会喷血。再一次，再一次，没剪。这个，等一下，这个为什么会？哎，这就是期待会。好 ，OK。好了。长得好漂亮哦，很会哭。哎，弟弟，弟弟，他脸颊好肉，双下巴，他双眼皮，对，他是双眼皮。我当妈妈了，就是在帮他按摩。他眼睛张开了，我看到他眼睛了。双眼皮很深的那一种，坦白说，我还真看不出来他像谁。你有婴儿脸盲症？我觉得每个婴儿都长得差不多。那个是胎盘吗？对啊，他给500爱心，我要疯了。等一下，小孩要放我手上了，那个脚印了啦。啊，好可爱，龟苓。他们就是脖子割了之后会喷血。哇，好可爱。哎，好像这样子是很胖吗？说好的2000发呢？哎，他睁开眼睛了！哎，宝贝，我要看你的眼睛什么颜色啊？好，别限制。他的脸颊真的好有肉，好可爱哦！真的真的。我手手已经消毒完了。哦，他真的脸有够肉的，我真的是。他睫毛有点咖啡色的，头发感觉有点咖啡色的，然后眼睛努力要打开，但他打不开。他脸真的好肉哦，这个嘴巴的样子跟超音波很像，就是喜欢这样嘟嘟嘴。我哭了，你在说他坏话？没事，宝贝宝贝，我是狼妈妈。脸真的好肉哦。肉是可爱的意思啊，恭喜宝宝。谢谢医生。不会。妈妈还在哭嘞。你看，我真的是拽到不行了。我只要讲我是狼妈妈，她就不哭了。你拽到还要我帮你捕捉一下这一颗，我是不是在拿这个器材？我是难得有这么拽，但我一直到现在才有这种。看眼睛了吗？哎呦，现在终于张开给你看了哎，他刚刚都一眼一眼的，很可爱。Hello， 他笑了，傻眼，照顾我的吗？我不知道哎，我是有消毒过手，然后才这样抱他，我都没有摸他。他怎么肚子一打开就活着，好神奇。我不知道讲什么。我是狼妈妈，宝贝，我是狼妈妈。不要哭啊！我是狼妈妈，不要哭。你看，我是狼妈妈多好用。看不懂是不是？你要看出个所以然来吗？没有。你长得很可爱啊，宝贝，眼睛很大，有没有？眼睛很大，眼睛真的很……哎，又哭了。我是狼妈妈，我是狼妈妈，不要哭啊！我是狼妈妈，不要哭啊！与其对你期许要求更是警惕着，期许自己是一个怎么样的妈妈，能够帮助你、引导你，期许自己在未来每一个时刻都能明了自己与你是不同的个体。我期许自己不该总是用自己的角度看。
看待你。我期许自己能够足够包容你，去了解你所有的想法。我期许自己能够在你展翅高飞的时候，放心的让你去翱翔。在未来的路上，我期许自己想起这一段养育你的日子都是甘甜的回忆。我想这样，我应该就是我心中的好妈。